设想一下，如果你现在是一名老实巴交的中国小伙，30岁，单身，月薪6000，房子车子彩礼一个都拿不出，被国内仙女们嫌弃的体无完肤。突然有一天，有人告诉你，嘿，兄弟，东南亚的妹子不要房不要车，温柔贤惠还勤劳，你要不要试试？你是不是瞬间觉得生活又有了希望？可就在你摩拳擦掌准备放眼全球时，国内却炸开了锅，有人急了，有人骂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今天咱们就来扒一扒这场外娶热潮的前因后果，保管你看得目瞪口呆。故事的起点得从2024年厦门大学一位经济学教授丁长发说起。这位老兄语出惊人，农村单身汉太多啦，干脆开放国际婚姻，引进点越南、缅甸的适婚妹子。这话一出，网上直接炸了。单身女青年的反应是啥？让国男娶外国媳妇？这不是人口买卖吗？语言不通，文化不同，家庭矛盾不得炸上天，凭啥引进外国妹子？我们国内的单身女性咋办？于是丁教授被他们喷得体无完肤，网友们骂的那叫一个精彩，键盘都快敲冒烟了。单身男青年的反应是，外国妹子好啊，不要房不要车，彩礼都不用给，东南亚的妹子勤劳又温柔，哪像国内仙女动不动要30万彩礼，支持支持，赶紧放开国际婚姻，哥们要翻身了。双方你来我往，吵得不可开交，最后谁也没说服谁，只能互拉黑名单了事。这场争论简直比宫斗剧还精彩。说实话，看到这场争论，我整个人都震惊了，不是因为开放国际婚姻这事，而是国内一些单身女性的态度，实在是让人摸不着头脑。你想想，过去几年网上对国男的批判铺天盖地，比如月薪3000的穷屌丝凭啥追求我，30万彩礼都拿不出还敢说爱我，中国男人太 low 了，配不上我们小仙女。国男被喷的那叫一个惨，网上简直成了国男大型自卑现场。好不容易有单身汉想放眼国际，找个不嫌弃自己的外国妹子，结果却被喊不行，不准，这逻辑我3天3夜都想不通。这就像你追了个女神，表白被拒，人家嫌你穷，结果你好不容易走出失恋阴影，准备跟另一个妹子谈恋爱，女神却跳出来说你不许跟她好。这时候你是不是只想说，姐咱俩没关系了，你有资格管吗？别看这事好像只是网上吵吵，其实背后藏着个大问题。中国的人口危机已经迫在眉睫。例如在2023年，中国总和生育率就只有 1.0， 全球倒数第2，仅比韩国好一点，连日本都不如。结婚率年年暴跌，单身人口突破 2.4亿，马上要奔3亿去了。尤其农村大龄单身男多到吓人。你知道这意味着啥吗？我翻了翻历史，发现古代创业的大佬，比如刘备、朱元璋，基本都是单身汉。为啥？因为中国人只要有老婆孩子热炕头，就愿意老实过日子。可那些没牵挂的单身汉，闲下来容易搞事情。再看看现代，80年代以来，全国不少恶性犯罪的背后都有大龄单身男的身影。之前云南大理还专门摸排了32844个大龄单身男，当地政府都吓傻了，赶紧组织解决婚姻问题。人口危机不是开玩笑，单身汉多了，社会稳定都可能出问题，所以这事必须得解决。那咋办呢？专家们总结了3条路，咱们一条条分析。第一条路，改变女性择偶观。现在有些女性的择偶标准简直离谱到飞起，比如在王婆说媒节目里，一位42岁离婚带娃的阿姨要求男方倒插门，
还得送套房，房产证写他名字。一位30岁离异少女直言要找黄晓明那样的，还得在他家买房。还有一位168厘米的舞蹈老师要求男方180厘米，体制内年薪20万起步，连王婆自己都看不下去了，直呼你们这不是相亲，是许愿。想改变这种观念比登天还难，所以这条路基本走不通。第二条路，提高底层男性收入，听起来不错，让底层小伙多赚钱，买得起房车彩礼不就行了？但问题来了，提高收入需要产业升级，收入分配调整哪是短期能搞定的？就算你收入翻倍，彩礼也会水涨船高。为啥？因为男多女少，竞争对手出的彩礼永远比你多，因此这条路也是治标不治本。第三条路，开放国际婚姻。这条路其实全球都在走，看看法国，80年代以来大量非洲移民涌入，娶妻生子，如今法国6600万人口里1000万是黑人。为啥？因为法国在非洲影响力大，非洲年轻人把法国当宗主国，学法语，看法国剧，梦想移民法国。其实咱们和东南亚的关系也类似，随着国力增强，未来越南、泰国、柬埔寨的妹子来中国读书打工肯定越来越多，月薪6000在国内被嫌弃，但在他们眼里可是高收入，他们甚至不要彩礼也愿意嫁过来。事实上，外娶热潮已经悄悄开始了。2020年中国民政统计年鉴显示，广西云南的跨国婚姻中92%是国男娶外女。一旦国际婚姻全面放开，国内婚恋市场恐怕要天翻地覆，到时候那些被仙女嫌弃的单身汉，摇身一变成东南亚妹子眼里的高富帅，是不是想想就有点小激动？所以兄弟们，准备好迎接国际爱情了吗？至于那些反对外娶的声音，嘿嘿，咱就先谢腰，然后继续放眼全球吧。毕竟爱情无国界，幸福的靠自己争取。